我现在面前的是 OPPO 全新的折叠屏旗舰 Find N5，我们一起来开箱看一下。哎，这里有一个 USB-A 接口的80瓦的电源插头。好了，我现在给大家撕膜啊，1、2、3，当当，黑色的，非常的薄。这个 Type-C 接口几乎就已经是这个机身的厚度了。今天的视频我会分成5个部分，分别是外观细节、折叠手感、硬件升级、影像对比以及生态互联啊，内容比较多。我们快速的进入第一个环节。外观细节，首先3款配色，黑色、白色呢都是玻璃纤维后盖，这种后盖优点就是轻薄，几乎无法被摔碎。缺点呢就是它不如玻璃通透，比较容易沾染指纹。OPPO 这次在白色中加入了玉石纹理，白色因为细腻纹理的加入，抗指纹能力更强，所以如果你有指纹顾虑的话，可以考虑白色。黑色呢则是磨砂质感，紫色则是素皮，素皮依然是温暖防滑，不会摔碎。但是好像少部分用户因为他手比较容易出汗啊，使用这个后盖容易掉皮，可能算是这种材质的一个不足吧。我个人最喜欢紫色配色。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细节啊，白色和紫色边框呢都是金属铝材质，拉丝质感，黑色呢则是喷砂颗粒。转轴和铰链 ，OPPO 这次首次采用了钛合金，侧面这个位置有一枚3段式的静音按键啊。为了追求轻薄，这一次几枚按键的位置整体上移，有一点那个勇攀高峰那个意思。比如说我现在正常手势去握持，稍微抬下拇指，哎。这个解锁高度，我认为是完全 OK 的。但是呢，如果要是够到音量键，就需要再向上去挪一挪。我觉得音量键的位置啊，有一点的高。那么 N5 的机身大小大概是一个怎样的水平呢？我们对比一下 Find N 系列4款机型 ，OPPO 有一个思路大转变，就是前2代呢，它是小胖叔啊，就是和 iPhone mini 系列尺寸很接近啊，但是呢，后来发现体积太小了，电池做不大，而且机身还做不薄，宣传上非常吃亏。这一代 OPPO 调整的思路，终于在 N5 上喊出了突破9毫米这样的宣传标语。N5 要比 N3 整个大了一圈，几乎和 iPhone 16 Pro Max 差不多大。这就意味着，即使你不展开这个折叠屏，也是一款大屏手机，比华为和三星的折叠屏也要大上一圈。而当我们展开屏幕来进行对比的话，最左边大家看，你只能够看到宋雨琦的脸，对不对？手机是完全看不到的。中间这个 N3 呢，你能看到宋雨琦她拿着手机，露出一点衣服。而在 N5 上，你能够看到宋雨琦的这个右手大拇指啊，这是在展开状态下对比三星和华为。OPPO 也拥有更大的屏幕。好了，大家现在看到的呢是 iPhone 16 Pro Max。OPPO Find N5 和 iPad mini 3款设备在显示同一页漫画时候，它们显示面积的一个大小啊。那么现在由我来把它进入展开状态，然后再来进行一个对比。绝对的漫画显示面积上和 iPad mini 7还是有一定差别的，但是和传统的直板手机相比，这个阅读体验无疑是大大的提升，对不对 ？OPPO 虽然说它的展开面积更大，但重量反而更轻。N5 这次素皮版要比玻璃纤维版本呢要更重一点，大概重了5克。5克是什么概念呢？一张 A4 纸吧，大家可以参考一下。厚度上，从初代的小胖叔啊，到2代的小胖叔，以及到颜值巅峰的第3代 Find N3，再到这一代超薄的 N5啊，可以说一步一个台阶就往下出溜啊。从初代的15.9毫米，已经来到了这一代的8.9毫米，减薄了接近一半啊。N5 它的折叠状态就比 Find N 初代展开状态屏幕厚了一丁点儿。我再对比一下华为、三星，华为呢采用的是曲线的边角线条，手感和观感上和 Find 5很接近，但实际上还是要更厚一些的。我们再对比一下 S25 Ultra 和 iPhone 16 Pro Max， 这款折叠屏的厚度也是无限接近直板手机。那么问题来了，做这么薄有什么用呢？第一个就是方便携带，揣在裤兜里不突出，你只有愿意带出去，才愿意拿出来。我现在同时把 N3 和 N5 2台手机放在这一个相同的口袋里，大家可以看一下这个凸起的样子。第二个优点就是单手握持的时候手感更好，更接近直板手机的操作手感。你只有愿意拿起来，才能愿意使用下去。而第3个则是在展开状态下，这种超薄的手感就好像握持着一块玻璃屏幕一样。你只有愿意持续的使用，才能够体验到折叠大屏上的各种细节。OPPO 其实在厚度、重量上所做的所有努力，只有一个目的，就是让你更喜欢使用你的折叠屏手机。那么今天视频的第2部分，我们来看一看这个铰链折痕。好了，大家现在看到的呢是4款折叠屏旗舰它们的折痕对比，其中这个是三星，
这个是 OPPO Find N5，这个是 vivo X Fold 3，这个是华为 Mate X6。然后为了公平起见啊，我们把这个位置再给它调换一下。现在这个是 OPPO Find N5，这个是三星，这个是华为 Mate X6，这个是 vivo X Fold 3 Pro。折痕依然是存在的，但是在正常的使用角度观看屏幕，几乎可以忽略不计。而且在我使用过的一众折叠屏中 ，OPPO 这个折痕控制是非常强的。那么问题来了 ，OPPO 是如何实现这么浅的折痕的呢？核心就在于全新的钛金属铰链。这次 OPPO 是使用了 3D 打印，制造出了难度极高的钛金属铰链结构，让折叠的区域更接近水滴。这个水滴的弧度越饱满，屏幕就越不容易产生折痕。那么我们再来看看这款铰链在日常开合的时候，它的阻尼感。首先，我给大家测试了，悬空开合是完全无回弹的。如果说严格意义的对比呢，我觉得目前最好的还是三星的那个阻尼舒适度。OPPO 的这个阻尼手感应该是国产旗舰里这个顶级的水准了。第二个，悬停角度来对比一下 Find N3。好了，我们现在先来回顾一下 Find N3啊，现在这个角度是可以稳定悬停的，这个角度就不行了。然后我们看一下最大的夹角啊，这个角度也可以啊，这个不行了。那么接下来我们来测试一下 Find N5啊，先看一下最小的夹角，可以，没问题，依然可以，还是可以。再往下一点呢，啊，这不行了，掉下来了，看到了吧？这是最小夹角。然后我们看一下最大夹角啊，可以，还行，再来一点。还能坚持，哦，不行了，这个角度就打平了。我自己使用的一个体验，一个核心的原因啊，就是在后半段到结尾的时候 ，OPPO 加入了一个全新的弹簧力，它把这个平板给打平了。我估计啊，这个弹簧的加入就是为了让展开状态下更加平整。三星在展开后就几乎没有这种弹簧助力，所以说完全靠铰链的阻尼手感很出色，但是就没有那么平啊。所以如果你追求绝对的阻尼质感，三星目前还是最强的。如果你追求展开状态下的平整度 ，OPPO 明显要更好。大家觉得相比之下，你会更在意平整度，还是更在意最后那个角度的阻尼手感呢？你也可以在评论或者弹幕里说一说。以上就是今天视频的前2个部分的内容啊，外观和铰链折痕。那么接下来我们快速过一下第3个环节，硬件。这次芯片升级到了骁龙8至尊版，也是目前安卓最强的芯片啊，性能更强，功耗更低。但是呢，因为这次机身太薄了，所以说同时测试拍摄 4K 60帧视频，它的发热要高于前代，但是耗电更低了。电池从上一代的4800毫安时增加到了现在的5600毫安时，同时展开屏幕观看 1080P 在线视频 ，N5 它的续航表现是明显提升的。而且最让我个人高兴的一点是，这一次终于支持了无线充电。那么问题来了，我的理想 L7 能否实现50瓦的无线最高功率充电呢？我们一起来见证啊！1、2、3，走你！哎，哦，是可以实现无线闪充的，所以无线闪充是多少瓦？是不是50瓦？这个位置我专门给大家确认了一下，只要手机屏幕上出现无线闪充4个字，就说明激活了50瓦无线充电。这点对于理想车主来说太方便了。硬件层面上，这次 N5 还支持了 IP X6、X8 以及 X9 的防水测试，所以理论上来说啊，比如说你洗澡的过程中，你想听一个播客，是完全可行的。但这个位置呢，我还是建议大家不要这么操作啊，毕竟手机它是有重要资料的，你真因为进水而损坏了，设备坏了可以修，但资料找回来就很麻烦了。总体上来说呢，3重防水它的核心还是保护和预防。今天视频的第4个环节，我们来聊一聊影像啊。N5 的镜头厚度这次控制的非常出色，我给大家对比一下华为、三星以及 Find N3。不过为了追求极致的厚度，它的超广角镜头从前代的4800万像素变成了这一代的800万像素。那拍照和录制视频解析力都会弱于 Find N3。这个环节呢，就看大家日常对于超广角镜头的需求了。主镜头和成焦这次是正常发挥啊，在绝对素质上呢，应该是接近 Find X8 的那个水平，增加了许多新的场景，比如说零延迟抓拍，不需要开启运动模式，你直接抬起手来按快门，自动的识别调整曝光时间，实现瞬间抓拍。大家可以看一下这几张，我都是使用主镜头拍摄的，主镜头在硬件参数上呢是和 Find X8 保持一致，应该算是目前家族第2顺位吧。
长焦镜头这次同样支持了零延迟抓拍，定格的瞬间能力同样很强啊。相比于主镜头的话，我觉得要弱一点，就是如果你出现运动太快或者光线很暗，那么它比主镜头更容易出现模糊的情况。正常跑跳问题不大。这几张照片都是使用长焦抓拍。大家可以看一下这个小姐姐这个跳舞的曼妙身姿啊，零延迟抓拍在此前的任何一款折叠屏上我都没有使用过。这颗长焦镜头呢，依然是主打人像拍照，这也是目前 OPPO 的一个拿手好戏啊。那么来到大家喜闻乐见的盲测环节，这3张照片仅凭第一观感，大家觉得哪一个人像拍摄的最好看，或者说你更喜欢呢？我现在倒数5个数给大家选择啊，5、4、3、2、1，揭晓谜底。左侧是 OPPO Find N5，中间是华为，右侧呢是 vivo 啊，这也是目前折叠屏3个人像拍照应该是很强的3款机型。我们放大看一下面部细节，这3家的皮肤质感，大家更喜欢哪一个呢？我们再放大看一下头发发丝的细节，这个位置华为因为它本身长焦的焦段更长，所以说发丝要更加清晰。我再把3张原图比例给大家展示一下，3款人像焦段其实不同啊，我这是在同一个位置拍摄的。OPPO 你会看到人物占比会小一些，华为呢会更大一些。当然需要再次强调啊，焦段的长短它没有优劣之分，用好了都能够拍出大片。再对比一下这一组这个小姐姐啊，3款手机都是人像模式，默认美颜算法。我们放大看皮肤质感，你更喜欢哪一张？再缩小看看实际拍照的比例关系，这3张我也是站在同一个位置拍摄的。长焦镜头还有一个升级，是 OPPO 手机首次支持了长焦微距，也就是说在 Find N5 之前 ，OPPO 手机有一个算一个都没有支持长焦微距的。好了，先给大家来看一下 OPPO Find N 它的长焦啊，推，哎，在这个位置看到了吗？这里就出现微距符号了，就代表着在这个位置它就已经没有办法对焦了。大概 Find N3 是这样一个最近对焦距离，然后我们现在再拿出 OPPO Find N5啊，在这里啊，推，再往前，还能对焦，再往前，还在对焦，看到了吗？再往前，还在对焦。再往前，哎，上边出现移远一点了，这就几乎接近最近对焦距离了。我再往前试一点点呢，哦，在这儿就已经虚了。所以说它的最近对焦距离，哎，大概在这个位置。长焦微距这个功能我自己使用了非常长的一段时间啊，我个人非常喜欢这个功能。我现在安卓手机去拍视频的话，最常使用的就是长焦微距，因为确实你会发现生活中有很多时候我们需要拍摄到一些比较近距离的，想展示一些细节的这样的场景。今天视频的第5个环节也是最后一个环节，就是 OPPO 彻底打通了和苹果的生态。现在你只需要在你的 Mac 电脑上安装欧加互联这款软件，就能够带来神奇的联动体验。如果你想进行连接，只需要点击在这里，只需要在控制中心下滑，然后在这里它会自动搜索你网络里的 MacBook， 我可以直接点击连接。哎，现在2款设备就连接上了。首先我们来看一下这边的这个操作界面。操作界面最左边这里有跨屏互联，然后这里显示着你连接的这台手机上边的一系列内容。我们可以看一下，最上边是最近文件，我可以直接选择这样批量的保存到电脑，或者批量的进行删除。我现在想把几张照片来保存到电脑里，你只需要在电脑端这个文件夹这么选择，保存到电脑，然后我选择一个我自己设置好的文件夹存储，再在这个文件夹里，刚才我手机上的这4张照片就传输到我的 MacBook 上了。这是一个575兆的，大家可以看一下这个传输速度。大家现在看到的这些文件呢，是我手机中存储的文件，然后你可以通过电脑的这个视窗直接查看。比如说我们打开这个文件，如果我这个时候要在这里把这句话删掉，然后我们选择保存。这个时候我如果退出这个文件，然后再打开，大家看刚才那句话就被删掉了。也就是说你在手机上你觉得这个屏幕太小，你想处理这个文档处理不开，你完全可以在你的笔记本上或者 Mac 上来进行文字操作。在文档当中，这一次对 Mac 的原生 Pages 格式也进行了支持，秒开。这次还有一个细节，就是如果我在手机上来进行拍照，当我按下这个快门的时候，我的电脑上会立刻出现这样一个弹窗，我可以选择打开，我刚才拍摄的照片实时的同步到我电脑上。如果我在电脑端去拖拽任意一个文件，可以是照片，可以是文稿，只要我有拖拽的这个行为，你看右上角屏幕立刻就会出现这样一个传送门。我如果给它放到这里松手，大家注意，
看到了吗？秒传。以上这些就是跨屏互联。接下来我再带大家看一看这一次 OPPO 和 Mac 第二个打通的环节，远程操控。比如说出去旅行了啊，突然想起来有一个重要的文件在办公室的电脑里边，你如果让同事帮你操作呢，你要把密码告诉他，然后同时他会有机会看到你的，比如说桌面信息呀、你的文件夹信息啊，你又有点不放心。这个时候我们就可以使用手机，然后在这里滑出控制中心，大家看这个位置有个圆角矩形，我们点击它，这里就出现了远程控制，我们选择连接。大家注意了吗？远程连接之后，你的屏幕有一个点亮，瞬间它就熄灭了。这是一个隐私模式。虽然说你在这边操控你的电脑，但是你电脑周围的你的同事啊，或者是家人朋友啊，他们是看不到你电脑屏幕点亮的。我们可以选择键盘，然后在这里输入你的密码，输入完密码之后选择回车。如果你说你不想用隐私模式，你想指导着你的同事啊、家人啊、朋友啊，他来操控你的电脑，然后你来远程帮助他，那么可以在这个位置选择远程控制，选择隐私模式关闭。这个时候你电脑屏幕就亮了。在这个位置有一个触控板，这个时候我就可以直接来滑动鼠标来进行操作。你也可以把这个来进行弯折，这样就更能模拟下边这个是鼠标，看这个是鼠标。然后上边是电脑屏幕这样一个效果。第三个是键盘，键盘在这里呢，你可以按照自己的使用习惯选择手机的键盘，也可以选择电脑键盘。大家看啊，这颗电脑键盘它是完全模拟了 MacBook 键盘的弧线这种光影。OPPO 都已经完全的一起适配过来了，我觉得这个小细节还挺有趣的。就是 OPPO 把目前 Mac 系统它常用的一些快捷键也都给你存在这里了，你可以直接来进行选择使用。在电脑键盘旁边有一个快捷操作，这个快捷操作里呢有调度中心，比如说我点一下，哎，调度中心，启动台，哎，进入启动台。声音输出这是什么呢？笔记本上来看一个视频，现在它是通过 MacBook 来进行播放声音。我如果选择在这里声音输出，先带大家快速的看一下外观。这一次呢，现在大家看到的这个白色版本，能听到吗？当你想离开这个桌面的时候，我们如果点击断开连接，你的笔记本会自动进入锁屏。整体上这一套操作逻辑，我觉得 OPPO 还是考虑的挺细腻的。另外，在这里我要介绍一个不是这一次更新的，就是之前已经发布过的功能，就是我认为 OPPO 的手机它和 iPhone 进行互联传照片，它甚至可以通过一碰传来进行传输。大家看，给大家看一下，比如说我现在选择分享啊，然后在这个界面，它看我碰一下 iPhone。看到了吗？iPhone 这时候就可以直接来接收照片，当然你要先安装 OPPO 那个 O+ 互联应用啊。哎，发送完成。而且这张照片大家看啊，是支持实况的。关于 Find N5 的总结啊，这款设备适合哪部分人群呢？我认为 N5 它的最强点就在于手感，超轻超薄，配合巨大的屏幕，拿在手上轻松舒适的阅读观看，折叠起来轻巧便携的放进口袋，这是它的优势所在。而在这个前提下，多场景是它的第二个优势，比如说大电池、快充、无线充电，比如说极速抓拍、人像拍照，比如说和 Windows 以及苹果生态的联动。要说它的不足，我认为可能就是为了轻薄所做的取舍，比如说拍照系列画质要弱于 Find X8 系列，游戏性能也会受到过薄机身所限。所以说，大家在判断这款折叠屏是否适合自己的时候，也可以问问自己，我是追求阅读观感、轻松握持、丰富的使用场景，还是顶级的拍照以及游戏帧率？在我看来 ，OPPO 也是通过这样的方式去区分目标用户，让 Find X、Find N 以及1加都能够在自己的使用场景中提供差异化的体验。我至今还记得21年。OPPO 的同学找到我吃饭，饭桌上他从口袋里掏出一台 OPPO Find N， 哇！我当时一看，就是一个和 iPhone 12 mini 差不多大小的折叠屏手机，那种感觉真的是精致以及爱不释手。我后来想了一下，精致美学与爱不释手这两个理念，应该是贯穿了 OPPO 折叠屏4年时间不曾改变。好了，以上呢就是本期视频的全部内容，我是钟文泽，我们下个视频再见。